拥有远程航程、强大火力、高速性能以及对空、对海、对陆的全方位作战能力。F-15EX 战机不仅机体尺寸充足、推力强劲，未来升级的潜力也相当可观。在空军未来机种换装的考量下，F-15EX 战机能在未来30年内提供稳定的战力与升级空间，让 ADF 计划有更多时间与弹性来准备台湾未来需要，自主研发先进战机。但在研发的同时，我们也应该采取半工半读的方式，先引进现有的且我们尚未拥有的机型，强化作战经验与技术积累，未来设计出的战机才能更加成熟且全面。谈及具备空战与对地攻击能力的多功能战机，其实早在2战时期就已经出现。以 P-47 战斗机为例，它就是经典代表。欧美对于这种一机多用的概念早已深信不疑。到了越战时期，美军的 F-105 战机与 F-4鬼怪2战机能携带大量炸弹执行对地轰炸任务，但沉重的炸弹让战机仅能配备基本的空对空武器，一旦遭遇米格杠17拦截，就必须抛弃炸弹进行空战，这使得美军不得不重新细分任务，导致多功能性回归专用性。而负责空中掩护的战机，由于需要兼顾对地攻击能力，机体结构变得更复杂、更沉重，满载时油耗上升，飞行高度与速度也受影响。如果说 F-15E 战机是空中的炸弹卡车，那么 F-15EX 战机无疑是进阶版的空中炸弹列车，它最多可携带12枚 AM-120空对空飞弹，成为名副其实的空中武器库。在对地攻击模式下，挂载点可增加至15个，甚至能额外携带3枚 JAS 炸弹。若使用复合挂架， F-15EX 的空对空飞弹携带量甚至可达惊人的22枚，宛如一座可飞行的弹药库。试想，若台湾新竹空军基地能获得15架 F-15EX， 其战力将相当于至少35架幻象2000战机，再搭配4架空中加油机， F-15EX 可在台湾领空长时间待命，减少频繁起降的负担。平时新竹基地的 F-15EX 可分批执行巡逻任务，每2架负责西北台湾上空4小时，另2架巡逻西南空域，确保空防无虞，同时也让其他战机能够专注于训练与战备演练。F-15EX 是美军 F-15鹰系列的最新型号，于2021年5月正式亮相，成为外界瞩目的焦点。它的主要任务是取代服役超过30年的 F-15C 地形，缓解美军因 F-35交付延迟带来的战力空缺。作为一款全天候多用途攻击战斗机， F-15EX 的最大亮点在于惊人的载弹能力。根据公开资料，它的有效载荷比前代机型增加了28%，最大载弹量高达13吨，甚至超越部分中型轰炸机，为美军提供强大火力支援。美军原本计划将 F-15EX 作为单纯的空对空作战平台，搭载12枚空对空飞弹。然而，最终的设计不仅保留了 F-15系列的各类武器挂载能力，还可携带最多22枚空对空飞弹，包括 AM-120 和 AM-9。此外，经过机翼挂载点的强化与改造， F-15EX 具备挂载超长重型弹药的能力，这使其能够搭载高超音速武器。例如，在执行精确打击任务时，它可挂载军团蓝盾 Legion Pod 或 RQ-33 吊舱，并携带 HAWC 高超音速巡航导弹等新一代精确制导武器，扩展了作战范围与打击能力。F-15EX 的探测系统也有重大升级，配备了新型 NAPG-82V1 波段，有原相控阵雷达 EESA， 结合多种雷达技术，大幅增强探测与目标锁定能力。此外，它采用了全数位化座舱，内建先进的显示核心处理器，以及最新的 Suite 9作战飞行软体，并采用 OMS 开放式任务系统架构，进一步提升战机适应性与升级潜力。在电子战方面， F-15EX 配备了 NLQ-250 英式主动警告与存活系统，集成雷达与红外预警、电子对抗与干扰功能，能够自动侦测并压制敌方空中威胁，提高战场生存能力。动力方面， F-15EX 搭载2台通用电气 F110-GE-129 涡扇发动机，这不仅提供强大推力，也显著延长了战机寿命，确保它在未来数十年内维持高效作战状态。
尽管 F-15EX 的单机成本超过1亿美元，看似昂贵，但由于它沿用了 F-15家族成熟的维护保养体系与零配件供应链，长期运行成本相对较低，使其成为一种高性价比选择。然而 F-15EX 最大短板在于缺乏隐身能力，这使其在面对现代化防空系统与隐形战机时处于劣势。即便如此， F-15EX 在执行防空拦截任务或大规模空战中，仍凭借其高速、长航程与强大火力展现独特优势。美国媒体曾质疑 F-15EX 是否会在未来战场上沦为昂贵的靶子，但现实证明 F-22与 F-35的生产与部署挑战，使 F-15EX 成为美军维持战力的关键补充。即使在2028年后， F-15EX 或许无法完全抵御最先进的防空系统，但在防卫与战略支援任务上，其价值依然不可忽视。在越南战争期间，美军广泛使用多用途战斗机执行任务，但空战损失却是纯战斗机的2倍。这一现象的根本原因在于，多用途战机在执行对地攻击任务时，不得不携带大量弹药和外挂设备，使得机动性受限，容易成为敌军战斗机的目标。当时的 F-105和 F-4战机虽然性能强悍，却频频遭到老旧的米格-17战机拦截并击落，让美军深感痛心。因此，美军下定决心开发下一代高机动性战斗机，强调空中优势，减少对地攻击设备的重量，从而保证战机在空战中的生存能力。F-15和 F-16的诞生，正是基于这样的理念。F-15被赋予纯粹的空优任务，而 F-16虽然最初被设计为轻型格斗战斗机，但最终发展成了以对地攻击为主的多用途战机。然而，由于 F-16机身较小，其对地攻击武器的种类和航程受到了诸多限制，这也导致了美军在战术部署上的一些难题。然而，谈到 F-15EX， 就不能忽视它的一个关键特性，它并非隐形战机。相比第5代隐身战机，在面对现代防空系统和隐形对手时， F-15EX 的生存能力确实显得相对脆弱。因此，在美军决定采购 F-15EX 之前，部分美国媒体曾调侃它是对纳税人钱包的一种挥霍。然而，深入分析这款战机的性能后，不难发现它依然有独特的优势。例如，在执行紧急拦截任务时， F-15EX 凭借其超音速飞行能力和超长航程，能够迅速抵达目标空域，就像一只利爪锋利的猎鹰，精准捕捉猎物。更重要的是， F-15EX 采用双座设计，使其战术灵活性远超 F-35A。飞行员可以专注于操控战机，而后座的武器系统则负责执行复杂的战术任务。这种角色分工极大提升了战机在复杂战场环境中的作战效率，使其在空战与多任务执行中游刃有余。当然，关于 F-15EX 的质疑声仍然存在，有人担忧这款战机的升级空间有限，在未来战争中可能沦为昂贵的目标。根据美军的预测，到2028年 F-15EX 可能会在面对最先进的防空系统时显得力不从心。但战争形态瞬息万变，未来的战场永远充满不确定性。即便如此， F-15EX 在防空和战略任务中依旧有着不可替代的价值。美国空军的 F-22猛禽战斗机在生产187架后便宣布停产 F-35战机，因种种技术与供应链问题，服役进程一再延误，而老式 F-15机型也逐渐走向退役。在这样的背景下， F-15EX 就像冬日里的暖阳，为美军的战斗力提供了一道重要的防线。对于那些对 F-15EX 持怀疑态度的声音，我们可以换个角度来看，它或许不是未来战争中的最强者，但在特定战场环境下，它依然能够展现令人瞩目的作战能力。正如一句古老的箴言所说，每一朵花都有它盛开的季节。二战结束后，美国军方开始思考未来战争的形势，并认为核武器将在战争中占据主导地位。1962年，美国正式启动了 FX 计划，这一计划标志着美军战机发展方向的重大转折，从传统空战格斗转向空中拦截与核打击能力。在此背景下，麦道公司成功推出了 F-15战斗机，如同黑马一般冲破云霄，成为美军空战历史上的传奇。F-15战机
服役至今已超过40年，衍生出了多个不同版本，适应各种作战需求。而 F-15EX 作为最新改进型，正是这一传奇的延续。尽管它并非隐形战机，但凭借强大的载弹能力、先进的航电系统和卓越的机动性，它仍将在未来数十年内为美国空军提供不可或缺的战力支持。F-15EX 的诞生可以追溯到专为中东土豪国家沙特阿拉伯和卡塔尔打造的 F-15SA 和 F-15QA 这些先进战机。基于 F-15E 深度改进，不仅拥有更强大的航电系统，还针对极端气候进行了专门优化。例如，沙特订购的 F-15SA 就为炎热干燥的沙漠环境进行了特别改良。2010年，沙特豪掷290亿美元购买84架 F-15SA， 单机价格超过3亿美元，足以买下3架 F-35， 堪称土豪级采购。如果说 F-15SA 是 F-15家族的豪华版，那么 F-15QA 更像是其终极升级版。F-15QA 不仅配备了最先进的雷达和红外传感系统，电子飞控系统也达到了顶尖水平。在此基础上，美国空军决定进一步优化这一机型，最终催生了 F-15EX。F-15QA 于2020年4月14日首次试飞，采用了典型的维京式起飞方式，全加力冲刺后迅猛拉升，展现了 F-15家族卓越的爬升能力。这次试飞不仅彰显了该机型的强悍性能，也为波音公司带来了商业上的巨大成功。卡塔尔下单36架，总金额高达62亿美元，大幅缓解了波音在民用航空市场的财务压力。相比 F-15QA，F-15EX 的综合战力更胜一筹。它不仅在空战方面表现出色，对地打击能力也更为突出。波音官方公布的图片显示 ，F-15EX 在机体制造工艺上更为精细，采用了通用电气公司提供的强大发动机，并在结构上广泛使用复合材料，使战机更加轻盈。其最大飞行速度可达2.5马赫，依然是速度之王。此外 ，F-15EX 的机翼设计新增多个挂点，使其载弹量高达13吨，足以执行多种复杂任务。凭借强大的性能 ，F-15EX 迅速成为国际军贸市场上的热门战机。印尼和波兰相继向其抛出橄榄枝。印尼国防部长近期宣布，计划采购24架 F-15EX， 以替换老旧的俄制战机，标志着印尼国防现代化的进一步推进。印尼空军机队已经涵盖 F-16、苏-27、苏-30以及鹰200轻型攻击机，如今又将引入法国阵风、美国 F-15EX 以及二手的幻影2000-5进行全面升级。与此同时，波兰也在2023年9月7日正式与波音公司签署了 F-15EX 采购协议。虽然具体合同细节仍未公开，但这一决定无疑是波兰强化空军战力的重要一步。回顾 F-15家族的辉煌战绩，这款传奇战机在空战史上留下了不可磨灭的印记。1982年，在贝卡谷地空战中 ，F-15与 F-16联手，如同夜空中的流星雨一般，击落了叙利亚空军的82架战机，一战封神，成为当时天空的绝对主宰。1999年，在科索沃战争中，美国空军的 F-15C 凭借 AIM-120中程空对空导弹，如同精准猎手一般，成功击落4架南斯拉夫的米格-29。2001年，以色列空军的 F-15C 再次证明了自己的强悍实力，在空战中击落了2架叙利亚米格-29，犹如神话中的英雄，横扫战场，将对手一一击落。这一庞大的战机家族不仅在现代空战史上留下了璀璨篇章，也成为全球战斗机发展史上的标志性存在。在现代战争环境下 ，F-15EX 以其卓越的空战和地面攻击能力，成为一款不可忽视的战斗机。与 F-35A 相比， F-15EX 在速度和航程方面更适合执行传统战争任务，同时具备极强的任务多样性，可胜任从空防到海防的多种作战需求。此外 ，F-15EX 的高性价比使其在执行任务时比 F-35A 更加经济，这也是其在国际市场上备受青睐的关键原因之一。随着越来越多国家加入 F-15EX 的采购行列，这款战机很可能会继承其前辈 F-15E 的辉煌战绩，
在未来的天空中继续书写传奇。好了，本期内容到此结束。对于这些信息，我们非常欢迎大家在评论区分享你们的看法和讨论。如果对于内容有任何补充或不尽完善之处，也请在评论区留言，以便我们进行更新和完善。我是寰宇哥，咱们下期再见。